家好，我是野人。前2天回老家，然后听隔壁的邻居在聊，说他的这个老家的池塘有小红尾，就是前面几期的视频，这个我和侯兄我们一起去咱们那个全国第3大人工湖泊钓的那个小红尾，说这种小堰塘里面也有小红尾。红尾这种鱼是国家优质鱼种，在小池塘里面应该是不太可能会有的，这个水质完全跟这个大型的湖泊是没办法比的。今天试一下看看。用这种小的旋转亮片是绞杀小红尾是非常有效的。10克的旋转亮片，顺风还是比较好抛的。咱们手法要风骚一点，对不对？稍微挑逗一下。这种小塘居然有红尾，大湖泊里这个旋转亮片效果非常好，不管是红尾还是翘嘴，收获率都很高。但是小堰塘这么小一点的水域，已经好几十竿，至少20-30竿了，没任何反应。旋转亮片它没兴趣吗？这竿收上来，换别的饵吧，换铁板或者其他的试一下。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今天肯定不能让我的这个空军大王的这个称号坐实，对不对，小伙伴们？今天肯定不能空军。我要拿出我的绝杀技。空军终结者，小伙伴们，用小姐姐的 BFS， 肯定不可能空军。如果待会儿要是空军的话，现场表演，我吃掉这根杆子的手柄。
同样还是要调一下这个刹车。原刹车调的还挺好的，不错。第一杆就要重于，小伙伴。轻杯，小伙伴。麒麟臂。刚才不算数，现在是第一杆。热身结束，正儿八经的抛第一杆。哦，第一杆中鱼，小伙伴们。怎么样？这个白条可以吧？非常漂亮，非常舒适，对不对？我用鱼钩先把它给扣上。肥肥的小白条。空军是不可能的，这辈子都不会空军的，只能这样子生活，对不对？青背，青背小白条，很极品的一种。算了，这条比较小，我还是把它给放了吧。咱们不干绝户的事，对不对？必杀技，祖传。咱们在摇的过程中，要慢慢的、细细的品味和聆听咱们杆尖的这种节奏，对不对？才能上鱼，这样才不会空军，对不对？再稍微加一点挑逗、挑逗、挑逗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点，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没有注意，
咱们这个线一般用的颜色比较骚气，中鱼率就比较高。真的，有些小伙伴经常空军的话，回头可以试一下比较骚、颜色比较骚气的线。又是一条，太小了。还是把它给留着，然后养肥一点。像这种白条，煮火锅的话，感觉不是很好吃。煮火锅它的这个肉容易给煮散掉。我想到一种好的方法，现在这边的风比较大，我要把它给风干，待会儿来煎，用油煎。我刚刚条件反射的把鱼给切错了，切了肚子，我应该切背，然后用来风干。风干的话要切背。有没有小伙伴给我支招？这个怎么改刀？如何改刀？又是一条，这条稍微大一点。其实这种小的，把它给切背晒干之后，油炸，作为咱们那个下酒菜，非常安逸和舒适，对不对，小伙伴们？我还是要等养肥之后再来收割。对吧？咱们也不是等养肥了之后来收割，而这么可爱的小精灵，是不是？你忍心吃吗？哟，刚刚咬钩看到没，小伙伴们？刚刚马上已经到我的这个脚边，一个小白条，居然咬我的钩。我的鱼竿差不多了，点火做饭。卡片炉的体积小，携带方便。单人使用的话，如果咱们用完全干枯的木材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
鱼还是有点太小，咱们是吧？这么惬意的野餐，肯定要有我的祖传饼，小伙伴们，面饼哥回归，对不对？用煎鱼之后的这个油来做米面饼，姜、蒜、尖椒、花椒全在里面，一定很好吃。煎鱼后的油来做米面饼，这个味道确实很浓厚，有点辣。其实我下午用的这个雕餐条用的这个，上面是一个3克的亚克力的柱头器，下面是迷你的小毛钩，飞蝇钩。这个钓组叫瓜子壳。可以收到路亚瓜子壳，专供这个餐条。这种钓主用来钓餐条的话，简直就是不用脑子，随便都可以抛下去，都可以钓到，没什么挑战力。咱们用亮片来钓还是有一定的挑战力的。这个也不过多介绍，有兴趣的小伙伴，如果是当地没有资源，没有很多路亚对象鱼的资源，咱们可以买这个瓜子壳的这种钓组。然后用来在池塘和小河里面拉一下白条，找一下感觉，找一下手感，还是很好的。小红尾没看见，做一条白条也可以啊，煎一条白条，是吧，小伙伴们？比没有强，对不对？每次我吃东西，就有小伙伴说，明明不好吃，你却要强装好吃。你按我的做法来做一遍，真的好吃，不骗你。